光线就像空间的氧气，用轻盈的存在感为整个家的美学格调加分。大湖森林设计师柯竹书、杨爱莲用创意点亮了会呼吸的空间。我是用比较现代极简的手法在处理空间，那我希望把一些比较绿设计的手法应用在室内空间。那我在处理这个半地下的空间的时候，我第一个做法就是把它打开，把搭掉的，因为你那个原本是不见天日嘛，那你把它打开之后，你外面的一个光线、空气、四季，那外面是保护区嘛，所以有森林、有玉、有鸟叫声、有虫鸣，它就进来了，进到这个地下室。所以我在处理这个地下空间，就是要让它不像地下室，而像是一个桃花源，地下桃花源。从仿佛地下桃花源的庭院到阅读区，设计师在光源不足的地下空间，运用绿设计的手法，引入四季、空气、天光，丰富了室内的光影变化。以阅读区来讲，因为像我这个个案，我是长形桌，我觉得我在灯具的选择上也是挑长形，对，长形的灯具搭配长形桌，就是它的照度会比较均衡，对。那在光色的话，我尽量去挑选比较冷色系或自然光源。在安装的高度上，第一个我站着的时候不能有眩光，那我不会让这个灯具灯泡去直射我的眼睛，因为这样会很刺眼，会不舒服。其实它底下有一层那个亚克力罩，其实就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灯具的设计。因为我们即使坐在桌前，也不会被灯管直接的照射到眼睛。那它透过这个亚克力的折射，它会光源上来讲，就已经处理的比较柔和，会比较舒服。品味着空间中流动的自然，阅读生命中美好的时光。森林般的氛围延伸到主卧房，设计师也向大自然取材，让整体空间就像森林的角落般安静舒适。主卧室的部分，它是采东向的采光，那它是面东向，所以我们就选择把浴室的部分位置就是设计规划在有光源处的东向的窗口。光源方面我们是想说，其实一般主卧室就是我们要休息的地方嘛，那不要让说它的光源是直接直射到那个我们的主卧室，所以我们的光源规划上，我们就是把大面窗口的部分位置就留给主浴室，那让主浴室那边的光源是一进又一进的让它带入这个主卧室，那让它的这个风啊、光线还有四季整个是慢慢一进又一进的可以带到主卧室里面来。灯具的选择上，我们是选择比较柔和的光源，那再来就是说，其实它这个灯具是一个空间的一个灵魂，所以我觉得灯具的，比如说像主卧的，主要是主卧的灯具的选择，其实是还蛮重要的。那因为它是一个要让人放松的地方，所以在灯具的选择上面，我们就是选择尽量就是光源是柔和的、暖色系的。那主卧室的部分就是最好是有遮光罩或遮光设计的灯具光源，这样子的话，你的那个灯具的灯泡不会直射到我们的眼睛，然后让人是视觉上是不舒服的。那也可以达到就是说，整个身心是放松的、舒压的状态。柔软的灯光营造了令人陶醉的私密情境，休息也能是一种品味的呈现。巧妙地运用光线，让这充满绿意的山林小屋呈现了更多种不同的迷人样貌。